有这样一款整合包，它拥有深度的魔改、优秀的性能以及良好的平衡性，无论是喜欢冒险还是喜欢养老，都能够给你带来独特的体验。没错，这就是今天我将为你介绍整合包勿忘我 Forget Me Not。这款整合包的前身是 1.18.1 版本的空想家整合包，于2021年中旬开始制作，历经两次游戏版本升级，一路走到现在的 2.1.2 版本，拥有服务端和客户端。这款整合包修改了大量武器和护甲的配方，使它们的合成在简单好记的同时不失平衡，同时还自进了大量兼容武器为模组牵线搭桥。一个细节也许决定不了成败，但100个可就不太好多说了。要说到最令人印象深刻的，还是这款整合包整体的美感。开场动画简单而不失格调，游戏内界面暗色护眼，暂停菜单简单美观，死亡动画令人印象深刻。以上说的仅仅是这款整合包美学的冰山一角，在实际游戏中你还能够体验到更多有心的设计，比如怪物死亡的动画、方块被破坏的效果、恰到好处更矮一点的草。说完视觉听觉方面，这款整合包也非常出众，在早上与晚上、日出与日落、地底与地表，甚至还有打 boss 时，都会播放作者精心挑选的可商用音乐。此外，这款整合包还配合有环境音效，让你的冒险更加沉浸。在拥有丰富细节的同时，这款整合包的游戏流程也非常贴合原版，探索下界要塞，找到主世界要塞，进入末地并击败末影龙，就是这款整合包的主旋律。但是与原版大相径庭的是，在冒险途中你能够欣赏到绝美的自然风光，自由选择是地表探索还是地形寻宝，在下界你则需要与能够破坏方块的怪物斗智斗勇，在末地你将会面临一场真正的最终决战。正是如此，这款整合包大胆地使用了游戏内提示代替千篇一律的任务书，把行动的自由完全归还给玩家。不过完全不用担心不知道要干什么，提示总会在恰当的时机出现的。接下来也是很多人最关心的，就是这款整合包的优化。我相信很多人玩过 Aircraft， 玩过 Better Minecraft， 玩过 All of Fabric， 你可能觉得他们的优化还不错，但在尝试这款整合包后，相信你对整合包的优化上限会有新的认知。仅需2G 内存，你就能够在60G 开光影的情况下畅玩这款整合包。最后值得一提的是，这款整合包经过作者本人投入无数小时的多次通关测试，它的平衡性也非常不错，对于入门玩家，普通难度下分合的难度会让你感到挑战与乐趣并存，对于渴望一些挑战的玩家，困难难度下怪物的表现也不会让你失望。在未来，整合包还将推出可自选挑战因子的极限模式，满足硬核玩家的需求。当然，百闻不如一见，这个推荐视频只是一个简单的引入，真正的内容还得在游戏中体验。你可以在 MCBBS 的首页进入 CurseForge 的对应页面，也可以通过 HMCL 启动器搜索并下载这款整合包。本期视频内容就到这里，我是更号 Radical， 也是这款整合包的作者，我们下一个视频再见。